疑似风太大，开车撞到路树。在18号晚间将近10点钟，桃园的芦竹区有一台轿车行经山区道路时，突然一阵狂风，一棵路树应声倒下，驾驶反应不及撞了上去，幸好没受伤。而到场的3名员警也立刻接力把路树锯断，移除横躺在车道上的枝干。 车开着开着，前方路树却突然倒塌，驾驶闪避不及，直接撞上。好啊，接力。远警到场，拿着锯刀，3人接力锯断树干。经过10几分钟后，终于移除枝干。我刚才有跟那个店家借那个锯刀啊，已经把那个横出来的部分先锯掉了。 18号将近晚上10点钟，一辆轿车行经桃园市芦竹区的山区道路，疑似风太大吹倒路树，驾驶闪避不及，直接撞上。那本分局同仁获报到场后啊，立即实施交通管制啊。但是担心山区下坡路段视线不佳，那横躺在车道上的树干会对其他往来车辆造成危害啊。 那因此远警决定立即动手排除障碍啊。轿车左方后照镜损坏，车头多处钣金毁损，所幸驾驶没有受伤。强风疑似吹倒路树，加上夜间视线不佳，警方也赶紧移除横躺在路上的枝干，避免意外发生。记者林柱强桃园报道。